这条视频价值30万，一定要把它收藏一下。像这个宝马7系，大哥从山东跑过来啊，从大哥在当地测了一堆故障码，偏轴有故障码，这不是起伏马达有故障码，启动机有故障码，一堆故障码，而且它加完油3000公里上升机油。来，我拆下来，你们看咋回事？看这儿，我的妈，大哥看到吗？这里头油泥探探啊，积碳。 这不都糊死了吗？糊死了，看到吗？看到多厚了吗？你现在知道为什么他的车烧机油了吗？啊，他使用了特别假的假机油，紧接着他把什么弄坏了？提示刚才这故障码写了一个电子气门升能系统偏轴故障码，然后提速时出现传动系统故障，原因是啥？再看这儿来，就是因为用的假机油导致偏轴这儿看到吧？假机油渣子紧接着把你偏轴边上就磨损了啊，一磨损就急加油门会出现传动系统故障。 这个上油蛋蛋看到吗？多么黑啊！那么这个时候再提跟大家说一个坑啊，就是切记这个偏轴一定要用原厂的啊，看到吗？一定要原厂的，国产的什么下线的什么仿制品的都是不管用的啊。这是第二个故障码，第三个故障码，这个车还有个坑啊，咱不知道山东修车为什么这样修。来，副厂的假货，这边油气分离器里头流的全是机油，然后这个会造成这个作用是本来吸附油蒸气呢，把机油重新流到发动机内部。 它坏了也会造成烧机油的原因，盖儿必须换回来原厂大哥。你这时候全是人为干坏的车啊！大哥从山东跑过来，就这么简单的这个问题啊，过来了啊，就是六缸失火，现在找着原因了吧？积碳太多了，所以要把缸内积碳清了。提速时出现传动系统故障，偏轴换了，然后还有一个烧机油哦，3000公里，如果不打修的话怎么办呢？把气门罩盖啊换成原厂的，这车解决问题了啊！这一个。 人为的故障现象，大哥们一定记住啊！这条视频价值30万，一定要把它收藏一下。